各位评判老师，大家好，我是第24号。我今日要朗读的题目是第7篇《快乐的儿童节》。吴秀清，今日是学校一年一摆儿童节庆祝活动，踏入校门就看到树林台布置甲水当当。5月10日的鸡龟啊，敢若一座美丽的城堡。运动场顶头一排一排的风吹脸，对方一直转，一直说，哪咧跳舞，哪咧唱歌，欢迎阮遮的小公主、小王子。8点钟啊，声弹。校长就敲锣宣布活动开始。一大群的学生囡仔，亲像北村人的鸟仔，冲对运动场去。头前排的是官方的楚留龙，电动汽车站，三门坡王国，头拿勇士队，野球九宫格，有够热闹。各家内底也有电影院、小丑仔乐园，哇！学校变作一个游乐园啊！雄雄看到美国队长蜘蛛人伫入口迎接我，原来达官的关注拢是老师装的。我先去骑电动奥托迈，体验骑车的威风。再过去小丑仔乐园，小丑仔阿叔有够高水，伊做足济好耍个动作，甲大家人卡笑嗨嗨，佮予阮第一个红片仔，第一个着记一声，第两个着记两声，害阮笑卡烂巴肚，刷落来，佮去上届受欢迎个电动投篮球机台，排队的人热热长，真无简单。轮到我，我着功夫进展，连续投三粒入去，赚三块糖仔，用野球牵九宫格，佫较爱靠技术。我球摕咧，向准准大力牵出去，轻轻松松一夹。九个鸡仔拢牵倒，现场呼啊声弹袂煞，予我足有新鲜感的。上尾走去看电影，甲萨文坡王国耍，会使讲是逐项拢耍透透，耍甲足欢喜。我感觉阮这港是今日上车赢的主角。11点一日到，大家拢准时集合，因为上刺激的节目就要起鼓啊！迄就是班级八冠峰的楚留龙比赛，听到鼻仔声，全班冲对楚留龙遐去，大家团队合作，下面的人甲顶面的人斗相。一个接一个拼命爬去顶冠，等到规班拢爬到位，才工作取落来。虽然大家拢爬甲大粒瓜、细粒瓜，毋过笑容是遐尼甜，遐尼啊满足。这场比赛嘛是今日上精彩的 ending。即摆的儿童节活动，袂输一场刺激的冒险，嘛亲像咧民梦共款。感谢所有的老师甲志工，替阮设计遐尼啊新鲜的活动，互阮会当耍欢欢喜喜过一个快乐的儿童节。